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The one who fully knows us unconditionally loves us. Hi, we're glad that you've joined us for another daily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Today's reading, titled Hide and Seek, was written by Jeff Olson. He's going to find me, I thought. I felt my little heart pound faster as I heard my 5-year-old cousin's footsteps around the corner. He was coming closer. 5 steps away. 3, 2, found you. Hide and seek. Most have fond memories of playing the game as children. Yet sometimes in life, the fear of being found isn't fun, but is rooted in a deep instinct to flee. People may dislike what they see. As children of a fallen world, we are prone to play what a friend of mine labels a mixed-up game of hide-and-seek between God and us. It's more like a game of pretending to hide, because either way, He sees all the way through to our messy thoughts and wrong choices. We know it, though we like to pretend He can't really see. Yet God continues to seek. Come out, He calls to us. I want to see you, even your most shameful parts. It's an echo of that same voice recorded in Genesis 3 that called to the first human who hid out of fear, Where are you? Such a warm invitation, voiced in the form of a piercing question. Come out of hiding, dear child, and come back into relationship with me. It may seem far too risky, preposterous even, but there, within the safe confines of our Father's care, any of us, no matter what we've done or failed to do, can be fully known and loved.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Genesis chapter 3, verses 1 through 10. Now the serpent was more crafty than any of the wild animals the Lord God had made. He said to the woman, Did God really say you must not eat from any tree in the garden? The woman said to the serpent, We may eat fruit from the trees in the garden, but God did say you must not eat fruit from the tree that is in the middle of the garden, and you must not touch it or you will die. You will not certainly die, the serpent said to the woman. For God knows that when you eat from it, your eyes will be opened, and you will be like God, knowing good and evil. When the woman saw that the fruit of the tree was good for food and pleasing to the eye, and also desirable for gaining wisdom, she took some and ate it. She also gave some to her husband who was with her, and he ate it. Then the eyes of both of them were opened, and they realized they were naked. So they sewed fig leaves together and made coverings for themselves. Then the man and his wife heard the sound of the Lord God as he was walking in the garden in the cool of the day, and they hid from the Lord God among the trees of the garden. But the Lord God called to the man, Where are you? He answered, I heard you in the garden, and I was afraid because I was naked, so I hid. Let's pray. Father, thank you for loving us despite the most shameful areas of our lives. It's comforting to know that we are fully known and loved for who we are and that we don't have to be afraid or hide from you. Give us confidence in you that leads us to be continually more open with you so we allow you to love us despite our missteps and failings. And it's in Jesus' name that we pray. Amen.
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创世纪第三章的一到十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捉迷藏，捉迷藏。小时候，我和五岁的表弟一起玩捉迷藏，听到他的脚步声越来越近，我的心跳也随之加快，心想他很快就会发现我了。果然，他才走几步路就大喊：“找到你了！”大多数的人对儿时游戏捉迷藏仍存留美好回忆，但在真实的生活里被人发现却一点都不好玩，甚至会令人恐惧。我们出于本能的想要逃避，生怕自己不堪的一面被人发现。在这个堕落的世界中，我们似乎也常和神玩类似的躲藏游戏。我的一位好友称之为捉迷藏的另一种玩法，其实这比较像假装躲避的游戏。因为不管怎么样，神必会看见我们污秽的思想和错误的选择，这些我们都知道，但却仍旧故意假装上帝不会真的看到。然而神从不放弃寻找失丧的人，他呼唤我们说：“出来吧，我要看见你，我要看到你最羞于见人的部分。”这就像亚当因害怕而躲藏的时候，神呼唤他说：“你在哪里？”这个触动人心的呼唤道出神温暖的邀约，宛如说：“亲爱的孩子，别再躲藏了，快回到我的怀抱中。”您或许觉得这似乎太过冒险，或者是不合常理，但我们若在天父的稳妥保守之内，无论犯下何种过错或者失败，神都完全的了解，并且深爱着我们，知道神看见我们，并且仍然期盼着我们归向他。那如何让我们得安慰，得释放呢？那位完全认识我们的神，无条件的爱着我们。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创世纪第三章的一到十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捉迷藏。圣经说：“耶和华神所造的，唯有蛇比田野一切的活物更狡猾。”蛇对女人说：“神岂是真说不许你们吃园中所有树上的果子吗？”女人对蛇说：“园中树上的果子我们可以吃，唯有园当中那棵树上的果子，神曾说你们不可吃也不可摸，免得你们死。”蛇对女人说：“你们不一定死，因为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们便如神，能知道善恶。”于是女人见那棵树上的果子好做食物，也悦人的眼目，且是可喜爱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来吃了，又给她丈夫，她丈夫也吃了，他们二人的眼睛就明亮了，才知道自己是赤身露体，便拿无花果树的叶子为自己编作裙子。天起了凉风，耶和华神在园中行走，那人和他妻子听见神的声音，就藏在园里的树木中，躲避耶和华的面。耶和华神呼唤那人，
对他说，你在哪里？他说，我在园中，听见你的声音，我就害怕，因为我赤身露体，我便藏了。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在创世纪里，我们看见神告诉我们宇宙是如何的被他所造，造人呢是神创造之功的顶点。圣经告诉我们，我们是按照神的样式所造的。当圣经告诉我们神是如何的创造了宇宙万物，也就是告诉我们神跟整个宇宙的关系。宇宙的存在是神用全能的命令托住这万有，万有的存在就正彰显了神的伟大。创造人类呢，那更是神创造之功的顶点。把人和神以前的创造相比之下，我们定然会发现这个不同之处，就是神将生气吹在了亚当的鼻孔里，这是一件崭新的事情。神就是这样奇特的将他的生命气息赐给人，因此人被造是按着神的形象，虽然所造的材料是地上的尘土，和其他的动物一样用尘土所造，但人的尊贵就在神所赐给我们的那一口生气，使我们成为有灵的活人。人被造之后就被放在伊甸园里，伊甸的意思是喜悦，就是神呢创造了美丽的伊甸园，是神所喜悦的，自然这个伊甸园里就充满了神的喜悦，神把人就放在他的喜悦里。这种光景确实是被今天的我们所羡慕啊，因为没有罪，没有罪能够随时的与神有不间断的交通，这何等的有福呢。神在这个伊甸园里放了一棵树，一棵叫做生命树，一棵叫做分别善恶树。有人就问了，为什么要放分别善恶树呢？如果没有这棵树，那人不是就不会犯罪，人类就不必经历死亡了吗？可是神做事都有他最美善的目的，神不是造一棵分别善恶树来引诱人，这棵树的存在是要试验人对神是不是忠诚，是不是顺服那一位创造他之主的旨意。同时这棵树在这里，人就可以知道善恶是有分别的，同时神已经告诉他们吃的日子必定死。可见生命树和分别善恶树，如果我们选错了，它就成为我们的定局。不知道那个时候的亚当夏娃对于这种选择所造成的定局，他们知不知道中间的利害关系呢？神宣告说吃的日子必定死，可见肉身的死并不是人原来的定命，这个死亡也不是说人吃了之后就会在五分钟之内扑倒而死，可怕的是人堕落的开始，就在那一刹那之间，这个死就做了人的王。正如罗马书第五章的十二节说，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于是死就临到众人。亚当夏娃他们没有立刻受到神的审判，这一点当然是出于神的怜悯。不过这些话并不是单单指肉身的死，最带给人的是那个可怕的灵性上的死亡。这也就是后来在新约里告诉我们，我们必须靠着圣灵，圣灵来苏醒我们，使我们能够再一次的是向神活着。我们再来看创世纪第三章，其实创世纪第三章第四章是告诉我们罪怎么样进入了这个世界。在我们今天所攻读的经文，就是人受了试探，人的堕落。但是感谢神，圣经是一部讲到救赎的书，所以今天所攻读的这一段经文里，我们看见了罪是用什么方法进入到了人的里面，人的经验里面，人生活的范围里面，这一段也是人类堕落的历史记录。
我们要感谢神，在这一段的记录里，我们看见这个罪是从外面闯入到了人的生命里面。因此罪绝对不是神在制造我们人的过程当中原来有的。因为我们的神是圣洁的，是善良的，当年在伊甸园亚当夏娃他们的家里唯一的客人就是我们的神，神喜欢跟他们说话，神喜欢看他们，他们也喜欢神来他们的家。所以圣洁的神不会创造一个人的里面原来就是有罪的，所以这个罪是从外面闯入了人的生命里面。接着在圣经里我们就看见了一条蛇，关于这条蛇创世纪里面并没有任何一处说那个试探人的那个蛇它的名字叫魔鬼或者是撒旦，但是在这里我们绝不能够看它只是一条蛇，因为这个事件绝对不是单单的一个没有理性的动物能够造成的。后来圣经在约翰福音第八章、哥林多后书第十一章、启示录第十二章都说明了那个恶者他是利用了这条蛇的特性来达到他破坏的目的。在我们读过的经文第三章的第一节就介绍了这条蛇的特性，说它是狡猾。狡猾这个字也可以把它翻译为奸诈或者是聪明，像马太福音第十章的十六节就说要灵巧像蛇。但这个女人呢，大概也早就已经注意到了这条蛇是比较比其他的动物更聪明灵慧，因为当这条蛇开口向这个女人说话的时候，夏娃一点没有惊奇，仇敌就利用了这条蛇。蛇最会利用人了，也最会假装了。在哥林多后书第十一章，使徒保罗告诉我们他会装作光明的天使，在这里他就装作光明的天使跟夏娃说话。弟兄姐妹，魔鬼工作的方法他经常是不肯露出他的真面目，而藏在一些个什么美丽啊灵巧的人事物的背后，叫我们不知不觉地受到他的迷惑。他迷惑引诱人的伎俩就是叫我们人呢、先怀疑神的话。所以他说神岂是真说，那今天仇敌会不会也在引诱我们说神岂是真说呢？会的。很多时候我们看见圣经上明明我们的神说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我们还以为这个话是对别人说的，不是对他说的。接着我们看他竟然回答这个蛇的话说，园中树上的果子我们可以吃，但是那棵树上的果子我们不可吃也不可摸。夏娃越过了亚当，自己随意说话还改变神的话。她是一位强出头的女子，这也是人呢、失败的主要的原因。很多的时候家庭所要面对的许多的困难、许多的挑战、许多的问题，就是要全家去面对，而不是一个人强出头。无论是男的还是女的强出头了，那就会造成许多的遗憾。家庭的制度是神所设立的，它最可贵的地方是我们可以不必立刻的回答别人的问题，我们可以说我回家去和家人商量商量之后再做决定。所以家庭不只是一个温暖的窝，它更是我们坚固的堡垒。全家敬畏神，有什么困难有什么问题，全家一起祷告寻求神，这个家就会幸福。接着我们看夏娃的失败，他把神的话呢改了一些。这个神的话是是就是是，不是就是不是。神的话不可加添也不可减少。对于神的话，如果我们认识的不清又模糊的不准确，这就很容易啊给魔鬼有机可乘啊。所以一个不认识神的人喜欢滥用神的话是非常危险的事。那为什么会认识不清还随便说呢？是出于人的虚荣心。正如保罗对哥林多的教会说，他们中间有许多人没有为父的心肠，却是好为人师。接着魔鬼用不一定这个话来引诱人，
魔鬼经常用不一定，你不一定会死，你不一定会被抓，你不一定会上瘾，尤其是受到吸毒的引诱，每一个人都认为自己不一定会上瘾，我随时都可以戒掉。结果有不少的人，他们说他们只是第一次试就上瘾了，就被捆绑了，他们就成了毒品的奴隶。别说吸毒了，说谎也是一样。为什么有那么多人说谎，而明明知道自己在说谎，别人也知道他在说谎，可是他依然改不掉呢？在教会里我们也不少见，因为谎言呢，也是仇敌的手段，一个捆绑。接着我们看魔鬼的伎俩，在第五节就更厉害了，他叫人怀疑神的善良，他说神知道，你们吃的日子眼睛就明亮了，你们便如神能知道善恶。仇敌魔鬼并没有否认神的存在，如果他否认神的存在，亚当夏娃就不会上他的当。可是魔鬼说你们便如神能知善恶，仇敌说的这句话真是谎言啊，但是这个谎言里有一种真理的成分存在，那就是他不否认有神，使人更容易受到迷惑。因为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在这种方式之下可以像神，这可不是神造人的目的。神造人是正直的，而且本来就有倾向神的心，到了新约我们更清楚知道，我们的神要我们效法他儿子的模样，我们的神本来就是要我们能够像他。但是一个违反了神的命令，背叛了神的人，这个罪的律在我们的性格上就好像是定了刑。在罗马书里讲了很多关于这种性格的本质，当我们堕落了，在罪的控制之下，在仇敌魔鬼的控制之下，我们的性格的本质就成了恶。人堕落了，那么神来找人，当神来找亚当夏娃的时候，神已经准备了对罪的审判，对蛇的审判，也对亚当的审判，对夏娃的审判。可是在神的审判里依然给人类带来了希望，那就是女人的后裔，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要来，他要伤了那个仇敌的头，并且有一天这个劳苦的世界，罪恶的世界要结束。当罪恶的世界结束的时候，痛苦也就结束了。这是启示录21章的第四节告诉我们的，神要擦去我们一切的眼泪，再也没有死亡，再也没有悲哀、哭嚎、疼痛，因为以前的事都过去了。我们要感谢主耶稣，他带给我们的是新天新地。听众朋友，我们的主愿意我们每一个人向着他的心呢、是专一的，神要我们专一的爱他，就好像做丈夫的他不愿意妻子在外面另有所爱一样的。可是仇敌专门用世界来勾引我们的心，叫我们与世界为友，远离主，但是感谢主，他有更大的能力来保守我们，还用爱来吸引我们，还有更大的福气等着要赐给我们，让我们千万不要失去那纯一贞洁的心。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你要赐福给我们，我们迷路了你来寻找，我们失败了你又给我们机会，我们虽然愿意与世界为友，你却用爱来吸引我们回到你的身边。主啊，感谢你的恩典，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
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要将我们的心归给神，神就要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使我们远离凶恶。我们下一次节目时间空中再会了。What child is this? What child?
Thank you.